花500买了张被调换核心的4060钛。按这位小伙伴的说法，买的时候卖家就跟他说了，怀疑是被调换核心了。他呢实在是太喜欢了，还是买了下来。收到显卡后呢，来回观察了都没有发现维修痕迹，感觉不是被换核心了，还是很有希望的，所以就寄给了我。看得出来这是真爱，还给我留了张小纸条，我这就检测一下，到底是被换核心还是没有维修痕迹。一眼看去挺干净的，就是少了些螺丝，不过这是小问题。我来瞅瞅这卡到底修没修过。这卡绝对修过，就是清理的还算干净吧，所以卡主没有看出来。在我这个干维修的看来呢，还是很明显的。这里，这么看来是不是好像也没啥希望？虽然核心显存也能看到痕迹，但核心还是4060钛的核心。显卡不短路，显存没有电压，1.2都没有，5伏4有了，那就需要先修这个1.2的电压了。最后发现1.2没有是这个检测芯片不 OK， 所以我已经换了这个芯片。电压是有了，就是有点偏高，不过先不管，偏高呢不影响后续电压的输出。显存电压还是没有的，核心也没有。这个核心供电芯片以及它的前后端呢我都测了，都挺 OK 的。找了一大圈，最后我发现是这个芯片出了问题。这里的呢就是显卡的1.8伏，现在输出电压只有1.1伏了。换上后再测一下电压，显存供电来了，现在全部的供电都有了，剩下的就是要解决这个了。刚1.8的也没有了，是这个供电芯片崩了，换了。电压是有了，但还是1.8。恢复了，就是这个电压的配置电阻也坏了，换了就恢复了。简单装一下，核心 O 不 OK？ 马上确认。亮了。灰屏。显存报错换显存。我勒个豆，花的妈妈都不认识了。4060钛，驱动总算是挂上了，开始测试。半个小时过去了，1个小时了。这卡修的中途还出现过黑屏风扇狂转，不断掉电，都以为他真要挂了。真